你过去。刚3点。Who is that? 你不是说7点吗？对。7点。从现在开始到送你上回赫尔的火车，我不会再走了。你不是要面试吗？不去了，舍不得。怎么这么像？刚刚洗完澡，睡前洗。你过去都老大不小了，难道不知道女孩子洗完澡都是香的吗？过去什么？不说了。你过去。你笑什么？怎么伤的呀？这么好看。花言巧语。老实交代，过去是不是很多人追你？我哥在我们学校有好多徒弟，初中就放话了，不让人追我，所以在学校敢跟我说话的男生都少。看来以后要好好感谢一下孟小多了。但是有一次，只有一次，莫名其妙的被训。我们班呢有一个留级生在校服后面写我的名字，我根本就不知道，就被老师叫去办公室，非得说我早恋，要叫家长。我哥去了，我哥看着我们班大合影就说，不可能是这个人，我妹没什么好眼光，只喜欢长得帅的。还好我长得还可以，不然真没有把握追到你。真自恋。你知道吗？我是7中的。你是7中的？嗯。那离我们学校只有5分钟，走路就可以到。你再讲点，我想听。想听什么？你的过去啊。我早说过了。我的过去，你有什么想知道的，你可以随时问，只要我还记得。我爸妈是一块儿走的，在出差的时候，高速路上出了车祸，他们2个是同一个公司，2个部门。本来我妈一直在家里带我和我弟，就那一次，忽然想和我爸一起出差。你能说出来，应该是放下，对吗？
还有什么想知道的？没有了，我不想问了。我刚刚在睡觉，是被你吵醒的，我还困着呢。抱你去床上。指南针？对。为什么带这个？那时候大学刚毕业，特别迷茫，也不知道以后该往哪个方向走。然后去了一个海岛玩，路过了一个卖项链的商店，就看见了这个了。那怎么没有指针呀？因为没有方向呀。那时候跟做项链的人聊，说等以后，等以后找到方向了，再把指针补上去。